欢迎九一一，耶，嗨，洋葱煎制春风。我们这个先在背板这边先拍一下照，好不好？今天是一年一度的浪漫夕阳情人节。今天你们这个造型，我有点不是很理解呢。是。对，所以建制你是高帽子的西餐，西餐嘛。春风你是矮帽子的泰国菜。泰国菜哦，萨瓦迪卡啊！这位你是？我是抓黑尾鱼的。对，生鱼片料理。生鱼片料理达人啊！听说等一下在这个一三一四这个一生一世的时刻，对，你们有一件浪漫的事要发生。没错，跟大家说一下，快到了，快到了，对，就是这首新歌《男子汉的浪漫》准备要上架，嗯，就是上到 YouTube 上面。男子汉的浪漫 MV 就要跟大家正式上线，是一个蛮有趣的实境秀的拍摄过程，对，有结合全能住宅改造王，对对，还有型男厨师到你家这些节目的精髓，对对对，而且一定要讲一下，是真的，这不是假的，不是作假，这不是作假的，是真的甄选出来的，对对，所以男主角我们觉得男主角一开始也都不认识，哦，不知道是谁，素人，对素人，他就是骗他太太说，就给他钱，然后叫他出去玩，出去玩。对，然后你回来发现，我就很好奇，我就问他说：“那你老婆什么时候要回来？她要怎么回来？”对对对，他说：“我叫她回来，她就会回来。”哇，好霸气哦！神奇宝贝啊！对，所以呢，这是一个把素人男子汉完成心愿的美妙过程。但今天从这二月十八到三月三号，九一也会跟这 Eleven 联播网的 App 呢进行合作。来看一下这什么活动，跟大家说一下。这个。这个是让九一实现你的愿望哦。对，十二月十八号到三月三号。十二月过了啦。对，二月三号，讲错了。然后快上 Eleven 官方 App， 即时讯息专区写下你的愿望。所以九一一就会帮我们实现这个愿望。就挑选一名而已。哦，挑选只有一个人。对。那什么愿望都有可能被实现吗？我们会去会评估吧。我会评估啊。那你有没有那个谢绝的说，哎，各位，你们不要那边来玩哦，什么愿望你们是做不到的？有没有一些标准？哦，一日男友不行。哦，一日男友打没？那一生丈夫可以吗？啊，不行啊。所以会有一些条件啊，比方说是要限于台湾本岛，然后是一些可以真的被实现的愿望，而且可能是最好是情侣档。我想到主要应该是要我们帮他们两个一起做情侣档、夫妻档，或是好友档、求婚之类的。哦，做得到，所以呢，请大家呢赶快来呢参加这个相关的活动。所以今天这个既然厨师装都穿上了，不能浪费。我们呢来请工作人员帮忙，今天要请你们手做男子汉的情人节料理，准备了各式各样的食材，就要请这个春通、建制、洋葱发挥你们的创意，帮我们现场的摄影大哥做一个最浪漫的情人节便当。洋葱，你看起来好像是好心好男人的脸的面相，你会煮菜吗？我会煮水饺。会煮水饺，一次吃几颗？大概十颗左右。啊，建制，你会料理吗？我其实不太会。哦，负责吃的。对，负责吃。那平常自己喜欢什么样口味的料理？我喜欢吃泰式料理。泰式料理，那就问一下旁边这位泰国料理的师傅。春风，来问一下，建制最喜欢吃哪一道泰国料理？没有，他明明喜欢吃客家菜。我喜欢吃泰式料理。喜欢吃泰式料理。那你自己平常会料理吗？会煮饭吗？还好。还好哦。是有什么是什么，是不是？对啊。哦，春风这边现在手捏苏西，是不是？好，泰国师傅在做寿司，也是一种蛮酷的 feel。洋葱，你这个真的也很丰富呢。哎呦，这个便当的主题是健康餐，因为它有绿色蔬菜，还有满满的蛋白质，然后上面还有鸡肉。好，给大家看一下这个主题是什么？初一十五素食便当。对，然后爱夹菜哈，然后呢来这边。就是拉拉熊，这个有名称的，有名称，因为两个都是熊嘛，对，所以在就是二月十四号这天就会突然的熊熊爱上你。哎呦，哦，很会，好会撩哦，而且刚刚春风说没有故事，刚才春风说为什么可以在拉拉熊的耳朵这边那个香蕉刚好切进去塞得刚刚好，熊熊爱上你，熊熊烈火燃烧，哎，洋葱，时间不多了。四根豆子代表春夏秋冬。刚刚不说没意义吗？春夏秋冬，然后呢？因为我
谁扯淡的？啊？春夏秋冬跟。一年四季，圣诞节。春夏秋冬圣诞节，当然刚刚做便当感觉是还蛮好玩的啦。对啊，那主要是这个2019年，刚刚除了这个巨蛋的演唱计划之外呢，自己在生活上面啊，在事业上面有没有什么样的期许？就是希望今年可以再发一张，再发一张专辑或是 EP 或是单曲。希望是越多越好。顺利就好，顺利平安，平安顺利就好，平安顺利，诸事大吉，谢谢。来，春风，一样顺其自然，顺其自然哦。好啊，那我们这个也祝福这个九一一呢，新的一年2019年能够有个非常好的开始，也给大家更多音乐上面的感动。谢谢九一一，感谢你，谢谢。